小燕，玩玩呢？不玩了。啊？到我们家吃晚饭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要回去有事。哎，王亮现在什么时候？王亮呢？啊，走了走了，我们有机会再见。今天这个年过得非常开心。哈哈哈哈哈！多喝粥，不能多喝了。一般正常了哈。好，行行行行行行，我刚刚到你们街上看了，你们这边蛮好的。我们家邻居。啊，我嘛，我几个子，人家从什么地方啊？小香港。哈哈哈哈哈！天南地北哈。啊，谢谢啊，不叫绿的。丽家老板，客气不能老板，就是回家不吃呢。哎呦喂，你看这两个，小姨就跟我们大姐姐一样，是的。哪老哪高你看我小姨，还是要我们喊她大姐。鸡呀，鸡耶！是这样，好好，行行行，非常感谢啊。嗯，万幸比你了。行行行，你们还有余啊？啊。真是的，好的，谢谢。再来一个，这就是见面第一感觉，感觉这个人很不错。你不知道我能把他堵在哪里？哎，是吧？那就晚上。没事，在家玩哈。好的好的。啊。那肯定，那必须的。哎呦，那是我们是其实是主业，对吧？其他的都是业余的。哈哈哈哈哈。来来来，来找点吃吧。啊，万一开的这桌子，起吧，起吧。现在他们亲家四个到一起在聊，我也不知道聊啥。聊得没完。啊，聊得没完。他们也不参与。叫高果糖嘛，高果糖，是喝，哎呦，那吃喝了还要带一车回去，高果糖哦，高果糖饲养里是吧？嗯嗯，那就不客气了，我拉也打完哦，我打也打，哎呀，拉没拉完？来来，小妹俩来站一起来，像不像我们？哎，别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，站一起来。我跟我哥像不像呀？男，刚想说男男女貌的，不是。男帅女貌，谢谢谢谢谢谢大哥，不用谢，没事来玩大哥哈，啊好，你也经常去我们家玩啊，小香港，反正我家的去那里也找到了，以后龙哥没事就来，那没事就天天来吃啊，以后好的啊，来就行了，天天管饱，没事来吃海鲜，可以吗？管可以，真可以，管够，我们这不用讲了，那我以后没事天天来喽，来就行了，来就行了，天也不早了，我们回去带老爸回去挂水了。那行了，反正我家里也找到，啊，以后常来 ，OK， 好，哎，这是叔叔，这个爸爸，人是一个很老实的一个人，性格好好。我们到家了，好冷呐，赶紧来吃饭。怎么样，老妈，这个家怎么样？哭不了，不老的啊！哭不老啊！小妹多大？大呀！分呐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嗯，我看看，我数数。我也不知道。好像听说10100，万里挑一啊！会不会见者有份？会不会？啊？来，我们五个人去的，一人一包啊！拿去！这里的我们不敢要。拿走！快！拿去！小富婆，富婆啊，全回来了。好冷啊，快你的，快到了，快点带老爸去挂水。对，我们不然还是来玩一会儿的。老爸还要挂水不中，老爸快把你那个什么合作医疗卡拿着，拿上我们带你去挂水。老妈还要办个卡。我带老妈去办卡，你带老爸去挂水。行，OK， 好。没毛病吧？嗯，那王一涵你呢？你干嘛？王一涵，那你在家看家行不行？把大门紧闭锁好了。什么谁喊门的？你说是不是妈妈回来了？不要开，妈妈没在家，听见没有？好。
咋了？又把东西给退回来了。我们买的放在那里呢。哦。这是他家准备的。我们买的那个都没一样没有拿。不是，我们买给他，他们自己又准备了一份返给我们了。不一样的，不一样的。不一样。不一样。哎呀，跟我们买的不一样。哇，那么多糖都是。不是，我们这边有个分属就是这样的，要好像要高果糖什么东西，四样。这么多高？啊，高。这么多高？啊，这是规矩，知道吧？本来不要的，辉哥说这是规矩。是他准备的。啊。麻药来了，来那个老妈慢慢吃。去吧去吧。哎呦，这滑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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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滑我的妈，他带着礼物折来了，说的老爸换在医院还合适呢，你没看见吗？自嗨了，自嗨。这玩意儿这个好人，老师到这里，大哥带着礼物折来了，说的老爸的礼物折来了。啊，你别说这话，说鞋的警察知道。是的呀，大哥带着礼物折来了。大哥发带着礼物折来了。来来。热热烧烧。快点，老爸挂水走了。老爸走了，挂水。老爸，这挂水，不能停，知道吧？要挂。老妈，哎，人家停啊，咱又回来了。你干啥呢？又没有回头走啊？你们几个？我那待的挂水不能停，挂一个礼拜试一下先，行吗？行已经挂了四天了。啊，我那待的。对，不能停。老妈，你要办手机卡是吧？嗯，好，行，对，到里面去。怎么又回头啊？老爸，快点走啊！老妈，你就是换件衣服吗？嗯。啊？嗯。走吧，快。上车。嗯，快门，走。走了，小飞飞上车。飞飞，你带老妈，我带老爸哈。好。老爸，那现在我老妈跟菲菲去接上来。那我们去，我带你去挂水。我带你去，走。老爸在那里挂水，但是现在天已经黑了，菲菲跟老妈已经逛完了，让我过来接他们。车让人，养成好文明的习惯。看老妈他们买了个啥哈？什么王吉夜市，的什么东西？反正很漂亮，小星星啊，小太阳啊，小灯笼。老妈他们人呢？怎么这么多车？这王吉这个街上，除非过年才这么热，过年都没有人，扔个棍子都砸不到人的那一种。好像找到他们两个了，好像找到了。你们两个在干嘛呢？给老妈买衣服的。买一堆啊。老妈现在高兴的吧？回来赶紧发工资。他们老妈今天高兴的吧？高兴。前两天吃素了，说我们给老爸买，没给老妈买。这不现在有时间吗？哦，过完年才有时间啊！人家新衣服都穿过了，老妈。没事，这个也是新的呀。啊，那就接老爸去，老爸在挂水呢，你们俩喊我过来。那你们走过去，你们又不走。有多远啊？直到头就被到了吗？这头到那头。啊？小丫头还不想走。我陪老爸逛街逛累了。都长成小胖鸭子了。胖鸭子了啊！你不胖，你瘦。我不胖，我才100多斤。100多斤。对。爸爸，你不
100多斤。我说100多斤，你多少斤？你也100多斤。我一百斤，也是100多斤。快走快走快走，他妈上车上车！老爸估计马上就挂完水了。说开哪里？开不开啊？开不开？我走了，你站着吧。啊？你开不开？自己想办法。啊，老妈老妈，刚才到了带老爸去挂水，老爸血压现在160了，是管用了吗？挂水，老爸。我要用这个。小贝，160了血压。哦，听到了。听到了吗？啊、哦，现在要坚持挂水。那块有用吗？有用。这是煮啥饭吃吗？煮粥啊。那多少是标准的？120左右。120左右吧。老爸还是有点高，再挂。吃饭了，吃饭了。菲菲做的什么好吃的？吃康。吃什么？吃康。你阿姐说是康。这是，这不叫康，我给你科普一下知识，菲菲。这叫高粱，不是高粱，蛋不产的，叫蛋不产的，蛋不产的粮，你把滚话就蛋不产的粮，没不知道怎么说，反正就是，那就扛吧。稀饭，稀饭，王艳霞说的好，稀饭。哎，老妈，老妈吃饭了，今天晚上就在小姑屋吃，啊，就在小姑屋吃饭。嗯，老爸呢？这什么玩意？这是藕片。鲜菜。这里面什么？这是咸鱼吗？鱼的。吃咸鱼吧，今天晚上吃咸鱼。吃饭喽！吃饭了，老妈，这个汤好喝吗？这个汤好喝。这汤，菲菲说是汤呢，你二吧，你二闺女说这是汤。汤好喝是吧？汤好喝吗？好喝。别拖，哎，稀饭，稀饭弄过，弄啥？有时候会炒那个电磁炉，会在这边炒菜，然后弄那个纸买了个贴膜，好。人家刚涂的墙，就给你弄成这个样子。小妹妹打人呢。好，吃饭了。哇，这咸鱼啊！太好吃了。这咸鱼就是我们抓的那个，尝尝。好吃的，这种是干切啥药？我，吃饭了，吃吗？吃饭了，我也吃饭了。